上班，然后就一下班就看到他的讯息，我就吓一大跳，然后赶快打电话给他。他早上在拍戏啦，然后拍戏，然后那个时候他也没有办法第一时刻的赶快回复跟了解，因为毕竟还在上戏的途中。然后就只是传了一个讯息来说，哎，差点受伤了。没有，我一开始看他那个影片，我以为他是跑去刺青，所以我越想越不对，刺青不会。哦，然后打电话问他才知道哇，我遇到什么事情。但他当下没有马上跟你讲。通常应该是先跟家人讲，对。我就赶快打电话关心他。你没有以为他是愚人节，或是就是在跟你开玩笑的？没有，他本身是一个不会跟你开玩笑的人，对，他就比较。因为草爷跟超爷讲是从小玩到大的，对，他们有认识几年？哇，我们从高中到现在哦，高中是17岁吧，现在都我们超过17年了。对，将近17、18年的情谊。对，那其实他是我家人啊，我就觉得我肯定会觉得不开心。对啊，可是像刚刚说的，就是其实各界的资源都一直来关心，我自己也觉得很不好意思。对，然后也只希望这件事情赶快淡化掉，然后曹会长能赶快好起来，这样就好了。对，其他都不多想。心情还好。心情不好，他是有跟我开玩笑啦，但我还是会觉得有点不舒服。就觉得自己家人受伤，你也会觉得你肯定会生气什么之类的啊，对啊，但是真的就看到这么多的人关心你，你会觉得哇，好，大家都对我关心，那我不要生气。对方是调戏，然后有他自己本身有喝酒，或者说他自己也有回嘴嘛，就是有一些啊，我有问他是没有的，他是没有的，他其实是很，他跟我说他是比较 peace 的，跟他说没事没事没事之类的，对。他有说对方怎么挑衅他？就也没有特别去讲，就是说好一群就围上来，然后你一句我一句这样子。对，然后就一阵混乱。因为其实我们怎么说也算是个半个公众人物了，我们不可能去跟人家结怨什么之类的，因为对我们没有好处。那他遇到这个事情。我们大家也会觉得莫名其妙，就像你们说的，哎，有没有结怨什么？其实我也会这样问啊。可是重点是不可能从一个南投人跑去高雄，一定是找朋友，那怎么可能是找仇人？对不对？对啊。是他当下身旁有其他朋友？有。嗯。看起来是这样，但是我另外一个朋友也没事，人没事啦，对，就比较主要是他有受伤这样子，对。因为之前其他媒体有报道是说他有劝架的动作，好像是先找别人，然后他去劝架，然后人家就针对他，这到底是？但是这个过程，因为他反正就已经都交给警察局去处理了。所以他就是因为我们现在也没有看到曹爱甲的，对，主要是没有看到，对，所以我们就比较难去替他回答这个部分的东西，这样子。那真的，如果是像你说的，真的劝架，然后人家针对他，那真的也是有点衰了。对，因为曹爷他今天的立场就是身为他的团长，然后身为他公司的负责人，然后是他自己的好朋友，所以他、就是、也是家人，对，对，也是就是来了解这个事情。他平常性格也是比较会帮忙大家，会，就是他是一个很热心的人，对。然后我们彼此之间大家都是很这么多年了，大家都彼此很了解对方的性格，所以我知道他绝对不会这样子做。想到之前就是馆长中弹的那个新闻，经常网红都。对啊，你看说太阿嘎夫妻被攻击到现在，我们一直以来其实都蛮低调的啦。他那个新闻，我不知道该怎么说。对啊，就是大家都会看到新闻，其实他也有看到。对啊，然后我也是觉得哇，怎么会发生这种事情？对。
不管是蔡阿嘎的事情或者是关东事情，他们都是晓得的，但是就是觉得哎、怎么会发生这样的事情，但是其他的东西因为他们也没有说第一时刻他们觉得就是不要打扰他，所以他也没有去特别的去了解这样子。那事后当然就不想要提及那种不好的过去事情，大家就向前看这样子。过去有曾经有因为自己是网红身份被人家找麻烦或是找麻烦？是不会啦，因为其实我们一直对人，我们不管是台面上台面下对人其实都是很友善的啦。对啊，一般也不会莫名其妙来给你找麻烦啊，不然你又没有去惹人家。对啊，言语恐吓之类的，像有些网友比较不理性啊，不喜欢的、那个是酸民，而且那也无所谓。对啊，酸民的话，你心几层？